好，这个就是说我沿着某一个方向积分是等于 curl A 啊 curl A 啊，我们写成啊，写成这个好了 dot DAX 啊，写这样项，写这一项，写这样子的哈。这是某一个方向的啊，这个朝这个方向的，它就等于 curl A 乘上啊 curl A dot 这个啊，其实它就是我们刚刚写的了，它其实你就可以写成 curl A 的 x component 乘上 dax 了哈。好，现在我们呢看一个大面积，这是一个小面积啊。我现在要看一个大面积，这个面积不一定是平面，它是某一种的曲面。比如说这个面积是这样子的，带状，这好像是什么？好像一个捕昆虫的网子啊。这个面，这个是这个面的这个边缘哈、啊。这个面呢，它是一个带状。那这个空间呢，有向量 A 的存在，向量 A 的分布啊，向量 A 的分布好。我如果把这个面把它分割成无穷多个小面积基数，我少画几个，无限多个，这都是面积基数，哎，小得不得了啊！哈，好，这是其中的一个，第二个，好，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。假定这个面积基数是 DAI 第二个哈，第二个面积，然后这个空间不是有 A 的分布吗？好，那我就把这个向量 A 啊，在这个路径上面做封闭路径的积分，封闭路径的积分，那我就可以求出来哈。根据我现在学的这个，我就可以知道 A dot DL， 这是第二个哈，朝 I 方向的。现在 I 不是代表它没有这个符号，不是代表单位向量啊。它是代表某一个数值，某一个啊，某一个值就对了。它是要等于 curl a curl a dot d a i curl d a i 哈，对不对？这个面上面的向量 A 在这个上面的积分呢、啊，等于 A 的闪度跟这个 DA 的积分哈、啊、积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看这个是这个哈啊，你如果在旁边一个呢，在旁边一个呢？在旁边一个，我用另外一个颜色画好了啊，它是这样子的。好，比如说在旁边一个 D A J I J K I 只是代表一个数字了哈、啊，朝这边，它也有类似的这个样子哈、啊，这是 J， 然后 curl A dot D A J。好，我们有一堆这个值，每一个都这么
列出来，然后全部加起来，你会发现呢、啊，加起来以后，相邻的两个面积，它不是有一个公用的边界吗？对不对？在边界上 ，A 的这按照这个面积，按照这个路径 ，A 的积分是这个，按照这个路径 ，A 的积分是这个，同在这个路径上面 ，A 都一样大了。不过一个是这个方向，一个这个方向，一正一负加起来就抵消了，就抵消了啊！所以凡是边界上面的这个量，通通抵消了。只有哪里没有抵消啊？这个地方没有抵消，这里有边跟它抵消，对不对？这个这边跟这个抵消，这个它跟隔壁那个抵消，只有这个没有抵消，只有这个没有抵消，最后啊。全部加起来啊，那么这一边就变成这样子的啊，变成这样子的。好，我们令这个路径我们称它叫做 C， 好，这个面积我们称它叫做 S。 好，我们这里好多项，好，加起来最后变成什么？最后就变成 A dot DL 在 C 上面的一个线积分。那左边呢？啊，左边呢？啊，它就变成这就全部加起来。啊，因为这都是无限小的量，啊，这是在无限小的这个边界上面跑的，啊，边界上面回旋的，这个就是无限小的面积，啊，无穷多个无限小的量加起来就是积分呢，积分就是加的意思啊，啊，所以它就变成 curl A。啊 ，dot d a 啊 ，dot d a，OK、okay? 啊 ，dot d a 好，那么这个叫做 Stokes theorem 啊 ，Stokes theorem， 它是 A 的封闭路径的积分要等于 curl A 的面积分。的面积分哈，这个称为 Stokes theorem， 很重要，这个要记起来，以后也是经常用到的哈。Stokes theorem， 那我们刚刚讲这个叫做 Diverging A 呀、啊、，Diverging A 我们不是展开这个吗？这个叫做不是 Diverging， 这个叫 Curl A， 啊，这叫 A 的散度。这个称为 A 的散度，这是 A 向量 A， 不是散度，旋度。好，又称为叫做 curl A 啊。我们只知道它是这样子，什么意思啊？它代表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啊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来从这里来看哈。好，假定呢，在这个积分里面，这个面是代表这个口袋的面，这个袋子的面。如果这个面呢，缩成无限小。无限小，小的就跟我们刚刚画的那个，一开始画的那个面一样，啊，
就消消消消消消的就变成这样子，这旁边都没有了啊。好，无限小，那么这个就只有某一个方向哦，啊，某一个方向。比如说我们把这个啊，这个最后就是写成我们刚刚是画什么方向？朝 Z 方向，对不对？刚刚是不是 Z 方向？啊 ，Z 方向。好，要等于，因为 S 变成很小很小了，这就不要积分了，就是等于这个，就等于 curl A。啊，乘上 curl A 在这个面上面的一个分量乘上 ADZ 啊 ADZ， 那么我们呢就把这个啊啊就写这样好了，就这样好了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看 curl A，它等于什么呢？它就等于这个积分等于这个积分，不过这个积分是啊，如果是朝 Z 轴的话呢啊，它就被面积，这个面的面积啊，我们就写什么，写 S 好了啊，就是 limit 啊S approaches zero， 就是 DS， 就是 DTOR 了，不是，就是 D， 很小很小就变成 DS 嘛，哈，就是 D， 我们就写 DA 好了 ，DAZ。那意思就是说，因为你这个地方我们不要写 DAZ， 因为它已经去无限小了哈，那就是。AZ 好了，我这里把它改写成 AZ， 啊 AZ， 无限小就是 DAZ 啊。好 ，AZ 是一个面，这个积分就是在这个面的周围做的一个 curl 旋度，那这个旋度被面积来除，就是单位面积的旋度。单位面积的旋度就叫做向量 A 哈，在这个面周围做的线积分的值被面积来除，就是单位面积的这个线积分的值就叫做 curl A 在这个方向的分量啊，你这个面朝哪个方向就是那个方向的分量 OK。 那所以啊curl A， 它有什么样的一个特性呢？就是说，它这个 A 啊，可以绕着某一个封闭路径在那个地方回旋啊，它的积分不是零了。如果是 divergent 的话，它在那个封闭路径上的积分就是零了。如果说不是 divergent， 就是说你这个向量。啊，是辐射状的话，是发散的话，或者是集中的话，那么沿着某一个路径的积分就是零哈、啊。但是这个呢，沿着某一个路径的封闭路径积分不是零，那就代表这个量啊，它是一个某一个路径上面好像在那里回旋一样，像我们说的磁场就是这样的一个量哈、啊。好。这个记住啊，等一等我们讲一般的曲面的时候呢，我们要从这个地方来推导哈。好，这是第三个，现在我要看第四个 operator。
Laplacian 存量的 Laplacian 啊 F Laplacian 那就是说假如我们有一个存量它有一个 gradient 啊，这个我们算过了，对不对？ 这是一个向量，本来它是存量 ，take gradient 以后呢，它就是向量。这个向量再做一个散度 ，divergence 哈。那根据这个 divergence 的定义呢，就是 partial o 啊，这个就等于这样子了。好 ，dot 那你现在这两个做内积，就是这个乘这个，加这个乘这个，再加这一项乘这一项，于是它就变成 partial square f over partial x 平方，再加上 partial f 平方 f over partial y square 加 partial 平方 f partial z square。 好，那这个我们用一个符号来代表，就是用这个符号。注意啊，你在这个地方它代表向量，你就要加箭头。这个是存量，对不对？是存量。那这个就是另外一个 operator 啊，这个 operator 在笛卡尔坐标。 它就是相当于这个量，那就是代表 Laplacian， 这是一个 operator， 它是等于 partial f partial x 平方加上 partial 平方 partial y 平方加上 partial 平方。 partial z 平方，这是一个 operator 哈，笛卡尔坐标才这么写哈。将来我们有别的，像圆柱坐标、像球坐标，我们就要讲到哈。那么这个是指的是 Laplacian operate 在一个存量上面，如果它 operate 在 向量上面怎么办？如果 operate 在向量上面，比如说，我们这个怎么办？这个不是存量，不能这么做，我们不去证明它，我就把它写出来。这个时候。 等于这个，这个我们目前大概很少用到哈，你知道这个就好了哈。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般的曲面坐标，我们这里通常都是用笛卡尔坐标来做例子了，但是我们很多时候用笛卡尔坐标不方便的，我们有圆柱坐标，还有球坐标了，那我们要把
圆柱坐标里头，我们前面讲的 gradient 是什么？ Divergence A 是什么？啊， curl A 是什么？ Laplacian F 是什么？啊，前面导的都是笛卡尔坐标。那我们现在要问，圆柱坐标里头这些值是多少？球坐标里头的这些值是多少？啊，我们现在要把这个值啊导出来，啊。不过呢，我们首先呢，把曲面坐标呢，我们做一个一般的啊形式，也不要是球坐标，也不要是圆柱坐标，我们就说有一般的一个坐标，它将来可以当作是笛卡尔坐标，也可以当作是圆柱坐标，也可以当作是球坐标啊，就是说一般的曲面坐标。一般的曲面坐标啊，我们现在就假定啊，我们知道我们笛卡尔坐标里头的一点 x y z 啊，这点怎么决定的？这点怎么决定的？通常它是由一组的面。比如说笛卡尔坐标它是由三个平面，三个平面，一个就是 x 等于，比如说 x 等于 5， 就是 x 轴上面12345，好，跟这个垂直的这个面啊，是 x。 好， y 轴比如说等于 3， 好，那就是123有个面，那这两个面呢交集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一条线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一条线？好，另外再来 z 轴，好 ，z 轴等于四，啊，这条线跟这个面的夹角不就，哎，不是夹角，它的交集点不就是一个点吗？对不对？三个互相垂直的平面可以决定一个点，决定一个点的位置，啊，那笛卡尔坐标就是这样子。那现在我们说一般的话呢，啊，一般的话，我们说，啊，这个方程式等于某一个定值 Q1， 这是代表一组的面，啊，一组的面 ，OK， 就好像我们刚刚讲 x 等于5，啊，y 等于多少哈 ？x 等于5，那就是说这个里头，啊，你不管你这个怎么变，我 x 是5的话，哈，啊，就是这个是5，啊，那代表一组面，好，然后再来，这个又等于 q2， 比如说我现在是 x、z 都固定不变 ，y 在变，哈，啊，然后再来 x。y z 等于 q3， 这是某一个定值哦，你就决定一个面啊，三个决定一个点，三个点呢，啊，就三个面，不管是平面还是曲面，就可以决定一个点，一个点的位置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假定说我在这个空间呢画一个这一组的面，
好，我现在把这个轴有三个轴，现在的轴呢不一定是 X 轴 Y 轴 Z 轴了哈，那么这是我们随便假设一个轴哈，比如说 X 呢我们是定义它的方向是 I 对不对，笛卡尔坐标哈，现在我定义这个第一个轴，它这个方向啊，这个地方的单位向量是 U1 哈，那这个呢单位向量朝这边单位向量我们假定它是 U2 啊，朝这一边的单位向量我们假定它是 U3 啊 U3， 那 XYZ 那这个轴啊本来 I 的话那这个轴就是 X 啊，好，现在我们说这个轴叫做 Q1， 这个轴称为 Q2， 这个轴称为 Q3， 好，那么这样子定的话这一点呢、它就是某一点，这一点它的坐标就可以用 Q1 Q2Q3 来表示哈。好，那么这是一个六面体了，在这个轴上面有两个面，这两个面它们之间的距离我们称它叫做 DL1， 像我们 X 的两个面，这个面到这个面的距离叫做 DX 啊，但是这个我们用 DL1 来表示。Y 轴的啊 ，Y 轴啊，这个就是 DL2。Z 轴的这个前后两个面距离叫做 DL3 啊 ，DL3。啊，于是我们就说这个体积基数 d tau 是体积基数，它就等于 DL1 DL2。乘 DL3 啊 DL3， 那么还有 DL1 是这个面跟这个面之间的距离，而这个面呢啊跟这个面啊，这个面跟它是跟什么有关呢，跟 Q1 有关，坐标比如说 dx 来讲，好，这 dx 这是 x， 那这个就是 x 加 dx， 这笛卡尔坐标是这样子的，啊，好，那么因此 dl1 呢 ，dl1 它就跟这个 q 有关，哈、啊，跟 dq 有关，啊 ，dq1 好像 dx 有关，但是笛卡尔坐标你要知道。它 dx 就是长度哎，但是曲面坐标啊，你坐标改变，它当中的长度不是就是 d 这个坐标而已哈。比如说，我们拿极坐标来看，极坐标，啊，我可以把这个当作 theta 1， 这个是 theta 2， 这两个的。这个坐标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现在从这里到这里来，这一段路径叫做 DL。DL 跟这个 dc 它是有关系啊，但是 DL 等不等于 dc 它？等不等于 dc 它？不等。DL 等于什么？如果这个距离是 r 的话呢，它是等于 r。d c 它 right 哈，所以 d l 它应该是等于 r d c 它，所以它这里头有一个量要乘上去，这个乘上 d c 它才会变成长度哈，正好笛卡尔坐标啊，这三个都是一哈，好，那么我们现在说，一般来说，这个上面要有一个。H1 就好像这边的 R 一样哈，那么 DL2
它就是等于 L2 乘上 DQ2， 它跟 DQ2 的变化有关，但是要乘上这个才是长度。DL3 这个是等于 L3 DQ3， 好，这个两个面之间的距离跟它坐标的改变的关系是这样的关系。哦，这个写错了，你们眼睛要注意哈，我经常会写错东西哦哈。这样的啊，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拿三个坐标来看一看。今天我们大概讲不了很多，我们就讲一个笛卡尔坐标好了啊。Cartesian coordinate， Cartesian coordinate， 那么它是三个，三个轴 X Y Z， 三个轴，它用三个X 等于多少 ，Y 等于多少 ，Z 等于多少，三个平面决定一个点。因此呢，它的 Q1、Q2、Q3 啊，就是 X、Y、Z 啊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你要对应的知道 ，Q1 就相当于 X，Q2 就相当于 Y，Q3。相当于 z， 好 ，u1 就是 i，u2 就相当于 j，u3 就相当于 k。如果我们在这个地方画一个比如说我在这里，啊，这个地方，啊，好，我画一个体积奇数，这个很熟，所以我们随便画哈。那么我们知道它这边就是 dy 啊，这个就是 dz 啊，这个就是 dx 啊 dx 像这个我们现在要跟这个来做个比较，那你这个 x 这个面跟这个面当中这个距离叫做 dl1，DL1 就是 DX 啊，所以 H1 等于 1，DL2 啊也是一样，它原来应该是等于这个 General 啊的情况之下等于这个，但是它最后是等于 DY。所以 H2 也等于一，那么 DL3 是等于 H3， 那这个写 dy 怎么写成 dx？ 等于 dz， 所以 H3 也等于一。所以要记住，笛卡尔坐标里头 H1、H2、H3。都是一，都是一，但是球坐标里头跟圆柱坐标里头就不是那么单纯哈。好，我们今天呢